猜好运事，解决生活大小事。今天宝娟让你现在才知道，没有错啦，我就是万事通小姐。咱们要来聊聊什么？寒流来了，现在女孩子呢都是哈韩风、迷韩剧，把自己当作是剧中的女主角。小心哦，你胡乱跟风会招来致命的危机。这么可怕？对。今天邀请到复健医学专家王洪哲，以及超人气减重营养师刘依礼，来为大家剖析韩剧女主角的健康危机哦。今天不得了了，因为我们制作单位真的非常的用心，难得呢邀请到了三大韩剧的女主角可以齐聚一堂。真的，首先让我们欢迎第一位，就是继承者的车恩少。仿佛一场仲夏夜之梦一般的时间，现在我该消失了。昨晚美好的像做梦一样。欢迎来自星星的你的郑素英。小时候我害怕的时候只会喊着爸爸的名字，现在我害怕的时候只会喊一个名字，不用去死。最后让我们欢迎到是主君的太阳太东石。话就贵啊，只要雷达一打开防空洞就会来，你知道害怕的时候有防空洞是多么安心的事情啊。看来三位来宾都病得不轻，等一下呢我们要好好的诊断一下。我还是先请一下王老师哦，像目前来讲大家这样哈韩风看韩剧，那电视一看就好几个小时，对，听说看太久不但会老人痴呆，而且会猝死。有一个妇人一在半夜的时候在追星星，对对，那因为他本来就有高血压的病史，对啊，可是问题是回来的时候又觉得说哇，昨天没有看到，今天应该来补个两集等等的，一补补到深夜一两点，不可能只有补两集，是的，夜补就谦虚了。还是他不是追那个星星，是追天上的星星，追到猝死，结果血压后来飙到240，对，然后结果就发生虐心症，哎呦。主动脉呢就发生夹层的那个状况，最后就送医啦，就去急救了。最危险的、最严重的应该是把自己融入到剧中里面，把自己想象说我是剧中的女主角，真的，不管是造型啦、行为啦，全部都复制，这样的话会酿成很健康的危机。万志通小姐。阿尼亚塞哟，刚刚呢，千松一说他遇到危险的时候会叫都明俊 C， 但是万事通小姐遇到困难的时候会说宪哥 C。小姐呢，她在那个剧中的时候，只要她心情不好就会大吃大喝。我们来看一下她大吃大喝哪些东西呢？包括了炸鸡、啤酒、泡面以及洋芋片。小心了，我们的言情姐，你可能会掉发、变老、暴食症。我觉得千松一选择泡面，因为泡面有大量的防腐剂，所以应该不会老，冻龄美女，所以才可以这么漂亮， 对不对？是。但是千颂伊她有一个生活习惯，确实是一个问题的产生，就是她要嘛就不吃，要不然一吃就吃一大堆。我就是我，但是我比较健康一点，我不吃的时候我就是喝鸡精。那也不行啊！就我每天就只喝鸡精，所以你是说你要强力瘦身的时候只喝鸡精，什么都不吃？对。可这样营养还是不均衡哎。嗯。但是我就是要瘦。你现在是千松一还是李严谨？我是千松一。李严谨是这样。回不来了。所以你最瘦的时候曾经瘦到多少？以前忧郁症到最瘦的时候有46公斤。你那么瘦？我那时候是皮包骨，那时候我那时候真的皮包骨，不好意思，对，真的耶，以你的身高来说是过瘦，但是我现在就是最瘦就差不多51啊，就比较标准，就是大家的上电视荧幕的话是很标准，对，但是看到本人会觉得你稍微瘦一点。对对对。那你会不会就是比方说有时候减肥啊，就是饿到一定的程度，看到食物某一天就会突然发泄般的大吃大喝？我会，尤其是喝醉酒之后。我那一阵子我觉得真的有，因为那个荨麻疹就比较容易上升，因为你的那个免疫系统失调的话，皮肤是第一个
最会显现的状态。那我想请问一下千颂锦，就是私底下演也蛮会模仿千颂伊的，是不是？对啊，你有看到就是？哎呀，难怪啊，疯婆子，他就是这样啊，因为他本来是长，他是长发，对，然后还是把自己喝醉了，弄得乱七八糟，拿鞋子，而且我还去那个。就是因为他不是有拿那个吹风机在那边唱歌吗？对。那我就想说拿别的东西试看看好了，我就先从莲蓬头开始，然后莲蓬头之后我就拿一个马桶刷，我朋友说你疯了，马桶刷很臭哎，真的。我觉得他是虽然看起来很像千颂伊，其实我觉得我是骨子里的千颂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你看起来很冷静，讲的是冷静吗？讲的是前世今生。对，没有没有，真的，因为其实呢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说我们为了要上镜，有时候都要瘦一点。对，你知道我被讲到说我的食量真的只有小鸟。你是刻意不吃吗？对，我就是刻意，就是说我明明知道我很饿，我只能吃大概就是小鸟可以吃的分量。就丽姐，我骨子也是千颂伊，也是吗？对。然后呢，他说他会这样拿莲蓬头唱歌，我觉得我也是会这样子发疯，因为有时候你知道吃的少的时候，人就会开始出现一些幻觉。对，我就会叫我老公拿 iPad， 然后呢，我就说你知道那个按钮按下去可以开始录音，我说我一二三你就录哦，然后我就开始在那里这样发疯的跳舞，这样唱歌。真的假的？每一次他对我的生活好有情趣。不是，然后录完之后，他就跟我讲说：“我觉得你要不要吃一点东西，你的精神可以恢复正常。”要不要送医？所以当你在减肥的时候，就长期处于那种就是都一直食物热量不够的状态，情绪会不会不稳定？非常的不稳定，而且这样女性荷尔蒙真的很容易。我不稳定到什么地步？就是我只要就是说晚上。我想说，大家都睡觉，夜深人静，就不要吃东西，也不要看照片，也不要看美食节目，绝对不行。我就自己偷偷的就看我自己看的书啦，或者是剧。那时候就窗外就是有时候人家煮宵夜，那个飘过来那个味道，我就整个会发火哎！这么晚煮什么宵夜？不要给我煮，不要吃！你就会发觉说有个疯婆子在那边觉得说，为什么你现在一定要这样子吗？对，你是想要逼死谁呢？就是来挑战你的就是底线。后来我就发觉说我自己这样不行，我会快得一种有点忧郁症的感觉，而且已经幻想症都有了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之前有曾经做过，就是说我吃了一盘蔬菜，就是生菜沙拉，我把它幻想成是炸鸡。然后呢，旁边的人在吃东西，我闻了它的味道，然后我吃我的生菜沙拉。我跟你讲，我也在 7, 不正常哎，我就在 Seven， 然后我只是要去领个钱，对，然后我就站在那个热狗的那个柜上迟迟不走，然后一直吸。仙女又吸的对，我那时候觉得我很像那个见鬼师，有没有那个鬼不是？对，点烧的蚊香。哎，我听他们这样讲完，我真的觉得我实在没什么好在抱怨的，我胖死都应该，从来没有过这种日子，每天都是吃太饱，已经到幻听幻觉了。对对啊，我们来看一下现在体型还在地狱的彤彤是，没有，我这么瘦是因为我运动量太大。要不然我真的觉得不能吃是一件太痛苦的事。我们的运动量会输你吗？我每天激烈运动两三个小时，哎，每天我们从眼睛小孩一张开，我们就在激烈运动到睡觉，那是劳累，是劳动。对，可是我觉得吃东西不能吃东西这件事真的太痛苦，因为我们以前有一个很不人道的比赛，叫做减肥比赛。然后我们就要，譬如说，两个礼拜之内，我们这一组人，譬如说四个人，总共要瘦十公斤，加起来要瘦十公斤。有奖金的吗？有惩罚的。哈，没有奖金。因为那时候有的人比较有空间瘦。有的人本来就没有什么空间了，那你那么瘦已经没空间了，就是快要到量体重的那一天了，我发现我团员们就是还是就是开开心心的在吃洋芋片什么的，我就想说天哪，我不要去高空弹跳。然后我就在那个量体重前三天，就是让自己完全禁食，不吃不喝，连水都不喝，就让自己呈现脱水的状态。哇塞，这样真的是病态的。那一天我真的是这样子扶着墙壁去量体重的，真的。对啊，然后就觉得太痛苦了，那时候头晕啊，然后
已经想吐，因为你胃都没有东西可以搅，你就觉得。我跟你讲，你们都仗着还年轻这样子弄，要不然我跟你讲，身体真的会弄坏。嗯、对，我们并没有年轻、啊。那像现在我们的一个贵宾都把自己幻想为轻松医、嗯，然后为了要减肥不吃不喝，然后又暴饮暴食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很容易变老啊？我有个病人，他是那个大学生，然后呢，他那阵子就是发现，哎，他很爱漂亮，他一直觉得他自己很胖，所以他就一直要每天都一直要减肥。对，然后后来被他们的被他妈妈跟他爸爸抓来我们的门诊，然后后来发现为什么他会有一个行为异常的问题，就是他白天都不吃东西哦，他可能他只有喝一点点水，对，然后甚至于他可能只有喝一点流质的东西、嗯、可是到了晚上的时候他去开他们家的冰箱，然后他妈妈就是会去那种大卖场买一条那种那么长的那种吐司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那种一整条的吐司，那他大概可以在十分钟内把那一整条吐司全部都一直塞塞塞塞刻完，他是醒的然后对，然后醒着的，然后后来这些都是后来他妈妈在后面观察到的，对，然后刻完之后，他又觉得罪恶感很大，又去催吐，对，他又把他吐出来，对，然后后来他就是，然后白天的时候他就装作没事，他就跟他们家人说，我都不饿，我不用吃，我只要喝一点点东西，后来他就整个身体代谢都出现了问题之后，才被抓到我们营养师这边来看门诊，其实他是很典型的暴食症患者，所以他是饮食跟心理出现的问题，对，而且这种人有一个状况，因为这种人不太让人家知道说他是偷偷吃东西，你会觉得说奇怪，这个人怎么每次好像都不吃东西，是仙女哦，都不会饿，然后都这么瘦这样子，而且他体态是瘦的哦，可是他的想法里面他觉得他自己是胖的，对，所以他有这样的状况。然后呢，他有一个很大的状况，就是因为你催吐。其实你仔细看啊，催吐的人其实他在吐的时候，不只是伤害他的牙齿的珐琅质，其实都会受到胃酸的侵蚀，所以这种人其实都牙齿都不太好，对，都会有牙痛或是那个牙齿珐琅质受到伤害的案例。对，这是我病人，后来我直接先把他转介到那个身心科去，对，先做治疗，然后再搭配饮食治疗，所以这个其实已经到达一个疾病了。对，然后曾经还有一个案例是别的案例，就是一个三十一岁的女生，对，她是跟彤彤一样，他是三天哦，他是只有喝咖啡跟水，然后不吃任何的固体的东西，对，所以他三天后就发现他整个体力受不了，然后后来就昏倒，送急诊，然后后来抽血发现就是他的血红素下降，然后他有严重的中度的骨质疏松，然后再加上你看他那个女生的整个状况，皮肤都不好，而且像这一种哈，就是急速的一直就是大概三天到四天不吃东西的，只喝水咖啡的人，其实你会发现他的头发很容易掉。就是对，而且一个礼拜内你就可以明显的看到，有些病人很厉害，他那种过度减肥都不吃的，就开始你梳头发的时候，他就会发现怎么一直在掉头发。对，那请问一下王老师哦，听说你那边有一个案例，就是暴饮暴食之后，甚至连胃部都爆炸花火。对，胃会爆炸。对啊，所以刚才在尹老师讲的是一个神经性的一个暴食症，是，可是一般人也会有暴食症，不是那种病理性的暴食症。就是过度的禁止吃东西，不让自己吃，然后结果呢，一碰到了之后就会狂吃。对，你看我们之前在教小朋友的时候啊，我们都说，哎，零食就偶尔就开放吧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禁得越严重，研究发现他长大之后自己碰到的时候，哇，吃的更多。那在大陆苏州那边有一个案例，因为压力这件事情，让一个大妈。就是因为工作的压力啊，他就变成大量的进食跟大量的饮酒，结果呢，后来胃胀成一般的四倍大，哦，在手术的时候进行的时候胀成四倍大哦，然后在手术的时候因为要开腹腔啊，对啊，那开腹腔的时候，可能大陆的医师他是使用电刀，结果胃喷出了那种可燃的气体，结果呢，电刀再加上气体，结果爆炸啊。真的爆炸，然后还先灭火以后，然后才开始进行手术哦。最后因为他的暴饮暴食，整个胃壁再加上幽门的附近全部切除，做了全胃切除手术。哇，这就是对啊。因为大脑里面其实有一个脑下垂体，里面有一个叫做饱食中枢，是它在控制你可以吃饱这件事情。可是你没有那条线。对，可是你两天三天都控制你的饮食量在很低，是就像Julie姐刚才讲的，是小鸟胃等等的，你就两天而已就可以让饱食中枢失调。失调了以后，后面在吃东西的时候就会变成不知节制，胃吃了以后很饱很饱，但是那个讯息没有办法送到大脑上面去，真的，所以他不晓得吃饱，对，他不知道吃饱，对啊，我们可能都有这种病哎，真的，不小心饿了。
度大坡，对，从头到尾就吃到饱，从头到尾进去都没讲话，因为拼命吃，所以我懂了，完全没有觉得饿，没有觉得饱。所以为什么朱丽姐会有那个周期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王医师意思是说，就算我们的肚子其实是饱的，对，可或许你的脑子还没有吸收到它的那个讯息，还不满足，还一直吃。所以那就是前面你做错事情，对，因为你前面不让它发挥功用，你平常不正常吃，对，你刻意节食了一天两餐，或者说是节食你的进食的那个内容，你在骗过你自己的大脑。那一旦你开始进食了以后，那讯息传不上去。如果你本身是有心脏病，本身是有高血压的，你的胃讯息送不到脑啊，告诉你不要再吃啊，血压就上升到刚刚我讲那个案例两倍、三倍都有可能，那个时候就爆血管啊。所以人就像电脑一样中毒了。对，没错。那请这个营养师来救救大家。现在要嘛就通通不吃，为了减肥；要嘛就吃的暴饮暴食，这个中间不就功亏一篑吗？那能不能说？能够吃得饱，又能够吃得没有负担。省钱之路太坎坷，被彤彤金威一直榨金落泪。因为太穷，没有钱吃好吃的东西。看到电视广告播那个炸鸡啊，就是什么素食广告，看着小朋友那个鸡汁喷出来，我在电视前面狂哭，眼泪喷出来。